天是大年初四啊，也是立春，今天已经打春了，今天必须吃春饼啊。我先来一口春饼，必须像我这么吃。立春呢是二十四节气当中的第一个节气，也是证明春天要来了啊，万物皆要生长了，一年之计在于春啊，今天必须得吃春饼。哇，豆芽、韭菜、酸菜粉、土豆丝，得劲，口感爆棚。哇塞，真得到，来，太过瘾了。哇，这个春饼嘎嘎筋道，哇塞，漱水。再来一口，太爽了。哇塞，打爆了啊。我的妈呀，过瘾呢！小红心和明哥来一个，谢谢大伙啊！哎。